吴妮娜、明明桑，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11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先一开始带您来看到花莲县政府在下午的时候召开防疫记者会。5月11号这一天新增了1018例的确诊。那么县政府也呼吁民众不要拒绝接受居家的照护，因为病毒在身上未来会如何的变化是无法预测的。也呼吁民众提供正确的电话号码，以便传送自主回报的疫调系统简讯。花莲今天新增1018确诊病例，其中学龄前的儿童染疫115位，大部分是受同住家人交叉感染，而入园入校学童确诊病例为61位。另外12岁以下的是今天我们要报告的重点，它上面有入校入园的有61位，入校入园就是国小和幼儿园，那国小在今天确诊有33位，那幼儿园的有28位，加起来是61位，也就是说在176个这个12岁以下的确诊者，有115个是可能是6岁以下的，没有到国小的，是等于说是6岁以下学龄前的孩子，学龄前的孩子的感染确诊的途径其实都是同住家人，还是要呼吁所有的爸爸妈妈因为孩子0到6岁即没有办法自己出去通常都是跟我们家人一同行动，那因为大人有时候他是无症状，可是小孩子身体比较敏感，他很容易就发烧，发烧到了这个急诊室其实就是很多是确诊，然而他确诊的来源在哪里很多的这个大部分的这个医师都会提醒大家，因为大部分都是我们自己的同住家人是确诊，而且是无症状，我们在不知情的情况下传染给我们的这个婴幼儿。卫生局长朱家祥也呼吁乡亲能够多使用数位健康管理 APP， 在相关确诊资料的联系能够加速处理。进入网站之后呢，那你就要打上身份证、健保卡跟户号，记得很多人在这部分就会卡到，因为你要打三种号码那不瞒各位讲，我也曾经要去写打这个，结果呢打了身份证号码，身上也有健保卡，但是却没有户号所以没办法继续往下走没办法往下走。所以如果你要申请这个健康证明的话，一定要准备三样东西：身份证、健保卡以及户口名簿那打上这三个号码之后，就可以进去选择看你是要疫苗接种的数位证明，还是检验结果的数位证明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